行政楼怎么打雷斯？角色直接选择乌鲁鲁。先说第一种情况，我们自己打雷斯，开局来东楼，看到雷斯和他小弟就直接扔2个燃烧弹。一定要确保4个护卫都被烧死，然后我们走下楼梯，千万不要跟雷斯面对面。现在马上射出会拐弯的巡飞弹，往雷斯的方向打，不需要精准命中。散射的小炸弹很快会把雷斯炸死，然后直接把雷斯的背包拿下。出了大金，我直接送给队友。接下来第2种情况就是和敌人抢，有一队已经上去打了，我们直接冲上来偷袭。你在干嘛呢，老弟？击倒他就可以，他队友绝对没办法救。然后我们躲在这个小房间里，确保没被他们发现。他们没有人下来找我，那我们就在附近转悠。这里听到雷斯惨叫，赶紧跑上来，不要着急开枪。一个燃烧弹过去，直接灭队，打死剩余的护卫再舔包，直接把雷斯的包搬过来。什么？340万？原来是黑匣子，赶紧找个安全的地方塞进裤裆。这把的收益还是不错的，但雷斯并不是每把都出货，所以我推荐大家看我主页视频提高爆率，关注我，祝大家都发财。